这里我给大家讲一个理论，注意听啊，这个理论叫什么？叫冰箱理论。冰箱理论是什么呢？是 OK， 你在社交软件上认识一个女生，她把微信发给你了，你哪怕你是10天、20天，甚至1个月去加都没有关系。它就像什么？它就像你把一块肉放在了冰箱里面，你一直不去吃 ，OK， 你是3天拿出来吃，还是5天，还是1个月拿出来吃，这块肉其实都不会变质，对不对？你去把女生加到微信上了之后，你只要5天、1周或者1个月不去聊，这个女生可能就死掉了。那你放在软件上其实不会死，你加上去之后，你在软件重新聊，这个女生还是新奇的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我把它称之为冰箱理论，是不是很贴切？一块肉你放冰箱里放1个月都不会坏，但一块肉你放出来拿常温下，你不马上吃掉，它3天是不是都坏掉了？女人也是这样的，她对你的一个初始的窗口，在刚加上去的时候是最大的。那么如果你不在这个时间段内去把它邀约变现，然后约到线下来，随着时间越来越久，你们就会变成一种很陌生的朋友，哪怕他之前对你是有窗口的，也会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，他对你的窗口越来越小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缓缓的加微信，比如说兔岛，或者说我们线下现在教的时候，我都是让学员一次性加个4、5个，我给他聊一下出去约会，我们不要全部加完，这样会浪费掉非常多的女生。OK。